击早已是重伤难治，身体已近乎极限。交叉骨紧跟着补了一记势大力沉的顶膝，冷风登时重重飞出。交叉骨上前以跪膝压制后，又补了一记手刺。此刻他身处上位，又有兵刃在手，冷风似已是必死之局。我就是为他们而生的。People like you will always be inferior. People like me get used to it. Get fucking used to it. 交叉骨的嘲讽彻底激发了冷风作为军人的血性，他采用以伤换命的打法，在右胸中刀的一刹立刻扯断项圈，以那枚子弹连续击打交叉骨脖颈。人类在身处绝境时，往往会爆发出数倍于往常的力量，这在生理与心理上均有其原理可循。身处绝境并不意味着失败，除非你真正放弃。有时候失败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面对困难时的懦弱与恐惧。那他妈是以前。交叉骨最终还是败给了私人恩怨。学徒以为交叉骨的战力不及第一部中的老猫。纵观这场终极对决，其精彩之处不仅仅在于动作设计的流畅与拳拳到肉，更在于它承载了角色的情感与主题的升华。中国功夫与西方格斗相融合，达到了一个完美的平衡。